老实讲，我之前听客爸客母讲你会改变的时阵，我其实无虾米感觉。一直到你无顾性命甲我救的时阵，我才感觉讲，较早廖凯宏真正回来啊。廖凯宏，我真正替你足欢喜的。安尼过去的一切，我嘛总算会当放下来。从今麦开始，咱就是好兄妹，嘛是好朋友。想到无爱来拍招呼，哦，无啦，我就想讲你甲凯宏应该阁有真侪话要讲。卓君，你莫误会啦，拄只我甲梓潼只是咧讲一寡过去的代志。你这么着急解释，真正是越描越黑呢。咱敢有这么暧昧？无啦。免解释我嘛知，不管是你还是梓潼，拢是我相信你的人。而且，若不是你拼性命甲死亡救出来，迄后果，我到即摆想着拢会惊。所以，我想要对你再讲一摆，感谢你。这是我应该做的。也是我欠梓潼的。廖凯宏，我希望你一切拢好，赶紧找到那个适合你的人。我也希望你两个人会当白头偕老，然后赶紧加生几个囡仔出来叫我阿姑。多谢。失去你，我一世人敢真正无法度拄着我真正命中的那个人。你要偷心，我去提本子啦。免啦，我规工拢无食啥物物件，要吐嘛吐袂出来。你拢无食物件？哎呀啦！你看，我一直在了头毛，而且吼，我身躯有搁起足侪疹子诶，又搁少又搁痛，这拢是治疗诶后遗症。但是搁安尼继续落去哦，我就算无病死也歹好，即马死。妈，你毋是有去叫张崇仁替我改符啊？啊！现在拢无动作啊！伊那是够唔正气哦！我真正先笑你看呢。我知影，我有去拜托伊，啊唔过伊即摆嘛倒落去啊！你甲张超强去互警察带走的时阵，你拢无看到，伊身体真虚，伊当场都倒落去，而且伊搁七孔流血。你根本就无了解我的痛苦。那是搁继续伸手遮个镜头，我真正是挡袂牢。我看哦，我归去哦，结束性命，结束痛苦好了啦。你做啥？你袂当讲这种话，啥物结束性命？还袂到迄个地步。不管安怎，你拢爱搞紧落去。你若是爱我紧落去，就赶紧想办法叫江草人把我化解掉。就算做坏了也是，莫做那只事。这是你不出来的，你一定要负责到底啦。
但无我强强已经袂到开庭啊！好啦好啦好啦，我知影，我一定替你处理。我就是因为哦，用电击术，才让我脑瘤愈来愈严重啊！我若无好好禁用，哼，卖讲哦做法术啦，强强哦会当活偌久，我阁唔知影咧。这拢是借口，我看你根本就无遮尼严重啊！你就是无想要跟我斗相共。我讲你别创啥，白银破皮对我有什么好处？你进得来啊，就无关心我的病情，一直要我出来。你甲我讲，你想要倒来我的身躯边，我对你有偌重要？结果拢是假的。你对我虚情假意，我阁何必安尼拼性命跟你斗相共呢？好啊，恁拢无爱甲因斗相共是？阁讲啥物？我安抚从人，就是张道成的代志，你嘛无差。那安尼，我就无需要对你客气啊。我即马就去找电视台，我要公开放送。到时阵，江超远、陈长胜应该知影，无应该知影，全部拢知影。我再看卖啊，有啥物效果？你是唔惊死，还是死唔惊啊？你知影这个秘密，当我到即马是我对你上过人事啊！既然敢伫我面头前讲，想要公开世界放送，你真正是想要赶紧死死的就对啊吼！这拢是恁讲的啊！佮讲啥物？陈长胜若是知影伊就是江道成，朱丽萍嘛无恁的法，即马嘛唔知影恁在惊啥，佮不准我讲啊！虽然讲无人会信道。啊！不过放单中心，伊只小狗，只啊，四界甲放火，四界啊乱，一只蚊啊吼，顶袂死人。啊！不过算会当撸死人，我就是无希望单中心会安尼搞啊乱。从然，我当然嘛袂凊彩讲出去啊，我嘛袂问你理由，你若是无爱我讲。我就卖讲，啊！不过你上无爱甲我保证，你会马上替伊解服啊！伊即马是真正无法度啦，上起码卖予伊淡薄时间恢复身体、调养好势。你若继续咧乱，只是拖延伊恢复时间。若继续拖落去，恐惊白银。都记载袂掉啊！你，恁总是讲伊需要时间，需要时间，伊到底需要偌久的时间？上无你来给我一个答案啊！好，你着阁给我半个月。半个月？无可能！伊连三天拢等袂赴啊，阁半个月？十天，这是底数。我有讲啊，伊连三天伊拢等袂赴啊！从人顶间政府啊吐血，嘛只是休困两三天呢尔，伊阁马上用定生死要对付江超强。即届，我着予从人休困三天，三天以后，一定爱马上替伊解赴啊！安尼应该无过分。哦，三天就三天，你去等几天啊？等三天了后，我身体调养好些，我就替白依依做法化解。所谓真相，拢差一步就别空啊！到这地步，我趁真相还袂让所有人知影进前，赶紧使用转心术，若无，我就真正完全无机会啊！我是要安怎开嘴感觉回事嘞？头壳想了真简单，啊，不过根本就讲袂出嘴。真爱，
我还记得你就要生这，那今天你一球拢无入去。刚成为如此的代志，你足艰苦的。我想看到成功，这次我囡仔已经无去了。是的啦。我这个想讲，你若是无心情算，就莫算。我唔是咧去比你。我嘛唔是咧讲偷懒的代志啦，我是讲，伫练骨台的时阵，我对你讲出一寡真过分的话，啊，迄寡话我到即马回想起来，拢感觉真后悔。我实在无应该讲出迄寡话来伤害你。妈，真正就是你。你都在叫我啥？妈，妈，你想怎？我不是头一次安尼叫你啊，还是讲我拄则有倒位控着啊？赶快是你在叫，赶快是一声妈，啊，不过我今麦听起来就是无赶快。是有倒位无同款。真正有一段时间，你安尼叫我，迄是因为迄英雄，我是你的妈妈，我甲你洗落来，你是我的后生，所以你必须安尼叫我。啊，不过你拄只叫伊什么？我刚刚是感受到。你对我有足多足多爱，你不想要给我真多温暖，这我感觉咱母子的心够两重的。因为如此发生这款不幸的代志，我想了真多。比赛的时阵，听因熬不苦冻，拄好拄到江超强夹击，伊就对江超强有一种依赖的感情。所以你意思是讲，恁两人会做伙，是因为？我即摆嘛无法度问如此啊，啊，不过我想，应该是江超强叫如此来夹击我。所以你到即摆。拢袂怪如此欺骗你，就算讲现在欺骗我，啊到尾啊，伊嘛是真要紧我，啊若无伊袂去找啥物讲错话，啊拜托伊，干那要跟我讲啥物，嘛是因为安尼，我才想着妈，想着我，因为你嘛同款，自细汉就失去爸母的爱。年纪这么小的囡仔，家己一个人在顾我，成长的过程中陪伴你的，就只有孤单。你想要爱的人，嘛想要互爱，结果原本属于你的亲情啊，个爱情，你拢得袂到。所以我即摆会当离开现状，你会甘愿甲陈东俊做伙，因为对你来讲，迄是。真正属于你家己一段感情。是啊，当我发现时阵，小孩已经走心了，无法度回头啊。所以你才会伫咧警察家查查迄间，想尽办法甲阮切断关系。哎，你无想要受到牵连？你甘愿重新去过一种孤单、无依无靠的人生，一直到今吗？